人知道修福，知道修慧，知道积功累德，这个世界珍宝啊，就出现了。珍宝从哪里来的？是一切众生清净心、慈悲心所结晶变现出来的啊，为识所变。如果我们的心不善不清净，它就变成误会的东西，叫矿物啊，珍宝也是矿物，泥沙也是矿物，粪土也是矿物，都是心先识变，要懂这个道理啊。那么西方世界我们就知道了，是人最极清净心、最善的慈悲心变现出来。回过头来再看看我们这个地球先前的状况，啊，是极不善的心念所现的，极不善的心行所变的。是这么回事情啊。现在社会乱了，地球灾变异常，有没有办法恢复呢？答案是肯定。啊，就像现代美国的科学家所说的，只要地球上的居民大家都觉悟，都乐意弃恶扬善，改邪归正，端正信念，社会就安定了，地球上那些灾变就化解了。他所说的这个道理，提供这个方法，跟《大乘经》上讲的完全相同。啊，佛教我们勤修戒定慧是扬善的，熄灭贪嗔痴是利恶啊。啊，教我们正信。依照佛菩萨的教诲，古圣先贤的教诲，修身养性，就是端正信念了，改邪归正。啊，我们自己有救了。
你的家庭也得救了，家庭幸福。你的一生美满了，今生现前就得无比殊胜的利益。